大家好，我是林丽西亚米。大家好，我是康娜。Hello。我们今天要玩什么？这个。这是蹲式的马桶，它有四种图案呢。然后我们每一个都有拿到，我们把它打开来看看吧。看这个。哦，双色。这个。我的是粉红色，叶比就是我要的。两种口味的粉红色，然后当然还有一个贴纸咯，拆开然后把它组装好就好咯，还要贴贴纸哦，要把它拆下来，是我的贴纸长成这样，这个是警察的，这我的贴纸长成很像帅气的，这边还有一个，这个是戴眼镜的，然后是卖牌子的。我们要贴贴纸喽，开始。我的是警察，这个是女生的，这个是小偷的图案，这是要抓小偷。我这个是公主的图案，旁边还有姐姐的。好，我的是随机的，我把两个马桶盖对掉。这个是念书的，这个是下棋的。像这样子，两包粉选一包，倒在冲水马桶里面。粉红色的大妹妹，倒进去。我要倒成。好，要两盆的盖子的水。好，倒进去。再一瓢。直接倒从前走掉了，这太多了吧？你的马桶水满出来了？没有满出来，倒出来管你。让水和粉均匀的搅和。这样子，马桶的泡泡水就会跑出来了。哦，好像我吃药的那种。吃药的吗？的哦。已经快冒出来了，完蛋！好喝吗？嗯。可以喝第二杯啊。可以啊，你喝完的时候可以再加水啊。嗯。很酸吗？很酸。可以。来。我以为草莓是粉红色，乖乖，结果它是白色。喝光光。看我的嘴巴喝了。这个是橘子，你喝喝看。我要再橘子好喝吗？像，这就是今天好玩的清凉马桶饮，好喝吗？好哎，而且很好玩哦，喜欢的人可以去找看这一款哦。最后跟大家说什么？谢谢大家，拜拜。我要打扫，要打扫下一间哦。我也要打扫下一间了，这叫做。我觉得我打扫的，哦，我打扫到外面去了，春姐去家门，家门，哎，下去下去，我抱歉抱歉，我家出去了，搅拌搅拌，那我等一下不会喝，我你，好，我再帮你搅拌搅拌。